今天儿子考试考了100分，第一次考100分哦，我一高兴整了个20斤的大龙虾。儿子想不想吃？想。叔叔阿姨哥哥姐姐，我妈妈从来都没有上过热门，给我妈妈一个小红心嘛，谢谢。来看一下。壳太硬了，来，儿子，看看，你先吃一口，奖励给你的，好不好吃？妈妈，我牙掉了。嗯？哎呦我天，把你的牙给割下来了！小姐们，就冲咱儿子这颗牙，能不能给个双击？谢谢了。